OBS 又断。关注冷却。会升级。啊，这是他们专门升级用的。哎，又少一个，还一直跑哪里去了？少两只哎，啊，所以他地图标了也不一定对。这是会跑的。喝这样几只啊？吃两只还少两只？哦，这样很难数哎。十二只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，少一只。小一只啊，再数一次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。十、十一、十二、十三，少一只，少一只，少一只。
少一只，哎、欸，对。13只，上半部13只，这样也可以。哈哈，不死鸟户里面全部。全服啊！也这么厚。再这么升下去，我觉得我的称号完蛋了。呀呀呀呀！
在找什么？顺发。叶凡。找人。都还没死，快升级了。隐藏通道。哇，这样没死。这个又那么多次了，换一个也50次了。啊，放错，糟糕，放错了，哎。升级，唉，我失忆了。
哎，弄不出来。往事的高天勇，还是补力比较重要。往事的高天勇呢？先存档。现在应该插三支吧，看一下。插三支。啊，乱出！按错，还好有补到，有一只。哦，麻烦，我一定要先放一次副皮。最后一只，存个档，我们杀完了吧？29，斜线29。楼梯下传来了很不祥的气息，是否下去？哟，下去了吗？哦，下去。已经杀了多少了？还有谁？似乎已经杀掉了非常多数量的堕渊者了，比起往年这个数量已经算少很多了。看来是有个非常渴望出去的家伙存在的缘故啊！非常渴望出去的家伙。这古灵鸭。喂喂，太夸张了吧！这是什么玩意儿？什么东西接近过来？我，一个少女，别小看那家伙，身上似乎释放着非常强烈的灵压，这家伙比看上去的要强太多了。果然是你的编号9213的姬沙爷，姬川沙爷同学。啊啦，居然是慧英小姐，荣幸荣幸之极呢！我真没想到，在我有生之年还能跟你再见一面。
真没想到亲手把我关押在这里的你还会有胆量再出现到我的面前。呵呵呵呵呵呵，啊哈哈哈哈哈哈，这家伙，我有必要好好的感谢你啊，感谢我？噗，都在那里说什么废话呢？摘下你那套假仁假义的假面具吧，看到你那虚伪的面庞，我简直恶心到想吐了。你一定是误会了什么吧？我可是在真诚的向你道谢，感谢你的努力，今年的多元者消除工作轻松得很。真难以想象你究竟猎食了多少同伴才会达到这么可怕的状态。呵呵，原来是在感激这样无聊的事情。你在畏惧我的能力吗？你在害怕吗？告诉你吧，你可不要吓得半死。我可是猎食了87个亚暴轴体和23个堕渊者，得到了充分进化的存在。我110个，在这蛆虫之穴里，我就是女王，我就是神明。下贱，你可以理解得了吗？只是猎食了这种数量的伙伴吗？如果你将在这里的所有存在都猎食掉的话，说不定我们会更轻松一些呢。哼，你以为我会那么做吗？总要留一些白痴一样的家伙去削弱你们所剩无几的战斗力吧。况且你认为我会把所有的同伴都吸收了的方式离开这里吗？我才不会那么蠢，我才不会那么低级。你以为我在这里等待着什么？你以为我为了证明什么才会待在这里？我，呵呵呵，我要打倒你，打倒你们执行者。我要证明你们执行者也不过如此。我要证明我的实力早就远远的超越了你们执行者。要明白自己的力量逃离这里，并且我要向你们证明我才是真正的灰夜姬。喂，那家伙在说什么？灰夜姬，真是可笑。理想中的灰夜姬至少不应该是你这样狂暴的吧？你嫉妒吗？怎么会？你不是理事长追求的灰夜姬，绝对不是。而且从你猎食第一个人开始，你就离灰夜姬的身份越来越远了。猎食的对象越多，你就越丧失人类的本性。你的灵魂早已堕落在炼狱深渊的最底层，无可自拔。这样的你，即便有幸能够离开这里，也是不可能成为灰夜姬的。更何况我是来这里清理你这样危险的存在的。哈哈哈哈哈哈，哈哈哈哈哈哈，清理我，亏你说得出口。你以为我会变成这个样子都是谁害的？我猎食同伴就丧失人性了？你不会明白的，这不是猎食，是同化。我站在这里，背负着那么多同伴的怨念，站在这里，我会消灭你们这些猖狂的执行者。我会活着离开这里。像你这样的家伙，像你这样的家伙，你们才是真正堕落灵魂的恶魔。去死吧！哇，这股灵压，击穿沙眼。才21万，超63万，
六万，好少啊！啊，哈姆太长了，不见了。哦，赢了！蔷薇特产调味料，不能输，才不会输，才不会输给你们这些该死的执行者！我要出去，我要出去！啊，疯了！哦，变黑了！这家伙！负向的灵压疯狂的涌动着，可恶！收了太多人的缘故吗？不要停下，必须将他杀掉，必须杀掉的。上吧，震怒集合体。还剩27万，侵蚀耶，侵蚀是什么？偷看一下，侵蚀，任务集合体，侵蚀使得你每一次行动都会受到一次伤害，并且回复对方恢复力，会因负责将不良状态反转，内容灰夜输出，对战，对输的要求比较，对输出的要求比较高，若是输出不足，可以靠料理爆发或者。多回合叠康复应对，跟输出的要求比较高，很难。必死！哇啦啦啦！是两步。哇，72000。讽刺的高天远，侵蚀还是在，中毒，真很惨。不良状态反转。没有啊。中毒。我打不赢吧。平时我一直放。我觉得我光放连接就好了。好便宜。
傻眼。哇！我操，好惨啊！为毛没有补血？身为负。食指行动力，我闹，也没有危险，哪呢？信息有啊，哦，连接不见了，太多 buff 连接不见了，百万，啊，按错，啊，一百万，那只有十万，我数错了。行动，行动，行动，28万，啊，好吧。都还没死，赢了，总算是结束了呢，好强，真的好强，可以感受到那些沉重的怨念，呵呵，我们才是灵魂堕落的恶魔吗？呵呵，静音，慧音，没事的，我没事，请不要担心，最大的变异已经解决完毕了，我们出去吧。这个地方待的时间太长了，确实不太好受啊。喂，在这种环境的煎熬下，真不知道我的理性还能维持多久啊。慧音，心情非常糟呢，那家伙，难免吧。
或许之前杀掉的所有人都是在他这个世界上认识过的，心情当然是不好的吧。为什么这些人会变成这样？谁知道呢？说不定有问题的是整个都市。是啊，这个都市表面上洋溢着清澈的学院风气的都市，实在掩藏里太多难以想象的肮脏的秘密了。诶？而且我还很在意另一点，你是说灰夜姬吗？有机会的话稍微问一下吧。希望这个问题不是什么禁止事项就好。说的是啊，夜姬哦，堕渊屠杀者，消灭所有驱虫之穴中的堕渊者，属性点三点。任务已经结束了，多谢你们的帮忙，比想象中的可靠许多呢。之前有失礼的地方，还请见谅。不用那么客气啦，都是分内的事情。总之是辛苦你们了。接下来还是去学生会那边找应机会报一下，应该就好了。希望那个喜欢说教的阎王不要挑三拣四，又派出什么新的麻烦的任务就好啦。任务报告，不管多么努力，也无法适应的死亡的感受。屠杀终究不是能让人心情愉快的事情，不管目的如何，沾满鲜血，双手沾满鲜血，真招。任务，佣兵任务报告，驱虫之血扫荡完毕，就算心情不好，也该回学生会那边报告一声了吧。任务目标，去学生会执行部报告情况。哦，配角。哦，那今天就实况到这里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可以到我的 YouTube 频道帮我按个赞。